据说在越南深山溪流中，有村民捕获了一条5米多长的巨型河鳗，真的有这么大的鳗鱼吗？然而你敢信，像这样浑不见底的小溪流中，居然真的有巨物存在？很快渔民就从水里拉了一条大泥鳅上来，朋友见状急忙上前帮忙，没想到是一条1米多长的河鳗，看其体型都比渔民手臂还要粗，然而和传说中的巨物却相差甚远。要知道，传说中的巨物可是比成年人的身体还要粗大，但对于这样的收获，渔民也是感到相当满意的，毕竟那种传说中的巨物是可遇而不可求。就算这样的河鳗拿到市场上也能卖出1斤500克的天价，对于他们来说也是一笔不少的收入。然而还没有等渔民高兴完，旁边的伙伴又搞上了一条，搭档甚至还没看清猎物的身形，朋友就拉着巨物在溪流中一路狂飙，也不知道钓上了个什么玩意，竟然把他高兴成那样。当搭档走近一看，竟然又是一条巨型河鳗，就算搭档手脚并用，使尽全身力气，都无法将其制服。没想到这条河鳗比刚才的还要大，起码都有20多斤重。面对这样的巨物，渔民激动得无从下手。此时只见搭档抓了一把泥，不断往巨物身上抹，以减少巨物的黏滑度。尽管巨物使劲挣扎，但还是没能逃脱，最终在3人合力下，成功将这条巨物收入网中。单单这条20几斤的河鳗，就让他们如此费劲，更不要说去抓传说中的巨物了。